慢性咳嗽别再乱吃药了。有6个用药的误区，坑人太多了。别说医生没告诉你。误区1：咳嗽就等于感染，就乱吃抗生素。在这儿告诉大家真相：90%的慢咳不是细菌感染的，滥用抗生素无效。误区2：止咳药水当成救命的稻草了。真相告诉大家，长期口服一些止咳药水，有机会让你成瘾，而且呢掩盖真实的病因。误区3：一咳嗽就吃激素，那太危险了。确诊哮喘或者是过敏性咳嗽以后，要严格的尊重医嘱来用药。用药以后记着漱口。误区4：迷信一些偏方，比如说川贝炖梨是万能的。在这儿告诉大家一个真相：胃食管反流的一些患者，反而会让你反酸更严重，咳嗽更加剧。对一些风寒咳嗽，你吃川贝雪梨会越来越厉害。误区5：忽视了你幕后有一个黑手。降压药、胃病的一些药，有可能也是治咳的因素。有一些在临床上经常用的普利类的，比如说非常有代表性的卡图普利，它可能刺激你的咳嗽神经。误区6：迷信一些中成药没有副作用。在这儿告诉大家真相，部分一些止咳的中成药含有麻黄、细辛这些成分，有可能升高你的血压，伤你的肾脏。慢性咳嗽科学的用药指南应该是先诊断再吃药。最后呢，医生忠告大家，慢咳是身体的一个报警器，盲目的镇咳有可能关掉了警报，排查原因比止咳更重要。转发给你身边咳嗽不好的人吧，科学的来用药，不要再掉进越治越咳的坑里了。